久不见你还好吗？你的小狗长大了吗？我的灰烬还会怎么？我的想念都丢了吧？门前的道，后面的房，这个借口还不错吧？一把剪刀，一堆废话，还不是想求求你回来吧？买过几辆老的手机，头一回头后一彩信，虽然无关我的地址，想叫一起我的约定。人家你哭得耍耍气，心情就提得别过气。夜冬的来临，夜降临，意外的来敢讲爱我破衣。阿弟刚好，是我不安。